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伟哥。我们今天给大家带来《火影忍者》手游忍者大赛的游戏视频。首先我们昨天是打了四场，然后今天看一下这个规则，再看一下规则说明。是9号到15号，7点到9点比赛，比赛时间是7点到9点。昨天打的时候我还不知道，以为是可以随便打，然后就打了10场，然后后面想打的时候没得玩了。还有淘汰赛，我们看一下奖励吧。好像是说胜日是大于 60% 的有奖励200金币，小于的是奖励100。那我多打他30把以上就有奖励，反正就慢慢玩吧。我现在胜率有60了，昨天随便打，今天再看一下能不能打得好。S 人是自来也400块的金币，对方只有100金币，他就选了个 B 人，日战名次。我是今天刚玩，每天他就是从那个忍者币数都是1000，反正也不会增加也不会减少，不管你一天打多少。然后选了这个秘卷木盾，千差之数，可以把人困住，不让他花那个技能，好像困住之后连木头都用不了。不过这个秘诀好像近距离的，要靠近距离才能有效。关键是我刚遇这个再不长，不知道他的技能是怎么情况。二技能是这个，一技能是刚才那个喷水的。赶紧滚！对方换大招。哎呀，我这个招怎么运的？这一技能都打不到人啊！早知道不选他了，还不直接来个那个自来也算了。反正刚开始钱还多，直接被他卷死了。哎，对这个运气不熟，反而还运不好。我看下，应该是对忍者，不是运气，说错了。我们再打，这回看选哪一个？这回选个浅牙，这反正是为了赢，竟然选一些好一点。左警我也没用过，也想用个左警，干尸鬼胶也没用过，但是看人打过的。三个鬼家人用过一次，昨天好像用过。前头开始，分解，开个龙卷风，风给我卷。哎呀呀！哎，这只狗好讨厌，背后偷袭我。不过这干尸鬼家人连招还挺快的，他的那个大刀。这时候看见这个干尸鬼家的，他应该是二技能，有点像那个自来也的蛤蟆，还一技能。哎呀，被他破了技能，完了，就又要被西人打败了，我的胜率又要低下来了，这可不能啊！我擦，吃了他大招，就你会换大招，我也来大招。还好，这个鬼鲛的大招还挺猛的，最后2秒钟解决。我们再一照旧玩10场吧。这个宇智波。佐助还是咒印版的，没用过，我玩一下。好像也是先满玩，尝试一下这些新忍者怎么玩嘛。想要这些忍者又很难得到，也就先来上手体验一下吧。
也要不然也都没多少机会玩这种忍者的。他的一技能是什么？喷火是吧？哎，这是二技能，冲得很快的一技能。一技能也就这一技能好像很像静音换的一技能的，二技能那样子嘛，也像鹿王换一技能那样子，就是往倒退的发飙一样。当然都打不到人了，他不行，还用的不习惯，反而被人虐了，糟糕了，又要输了。打到你，给他躲开了，不行，用不来这玩意儿。这人的，我还有点卡，又卡又不来，坑啊！糟糕了，糟糕了！时间这么快就过了，还好是我赢，我还以为我输了。这个忍者还是不好运，不是不好运，是我没习惯。第一次用这种忍者，有的时候技能都不清楚是什么情况。最近反正我就吸了嘛，玩经常玩也就是玩吸了，所以说吸了还用它更习惯，更顺手一点。对方选天天，我也选天天。他里洛克，天天还是我没选里洛克呀，这积分证里洛克我不会运啊，这下麻烦了。普通的里洛克我都不会运，更何况这积分证的里洛克，这不知道怎么运，这麻烦了。卡卡西好像更好运一点，他的放狗的速度，那个打的范围也挺大的。哎，卡住！这个时间段的突然网络这么卡，卡呀！糟糕糟糕！就是他这个狗和攻击范围挺广的，直接被他切掉了。我的技能都没放出来，我都不知道怎么用，糟糕了！大招给他搞死了，都没让我尝试玩两下，直接被他打成这么惨。哎，找到还不如天天，这什么招？我都没点啊，他怎么自己换呢？哎呀，不行不行，用不来用不来，没有多多练习根本打不来的我。死了死了，输了，时间到。勝負あり。其实我刚才没选这个的人，他怎么自动把我选了？我还在那挑忍者的。这回有个天天。手快啊！但我想选天天的，怎么就被他选了？好过分！我想选的，居然被人选。啊，我的忍者风又被他选了，手都是比他慢那么一步。我想要的忍者被他抢先了，哎，太坑了！这把可能又是要输了，抢不到了。天天我还运得顺手一点，他这个疾风传的没人。就上回打了一把吧，昨天打了一把。他天天是快，小心他的龙卷风，要躲过。还错边投了，打不到，打不到，完蛋了，要被他挑起来打。哦，被他连死了，都不给我反抗机会，抓到你了。啊，搞错边了，哎呀，亏了亏了，麻烦大，这个每次都会搞错方向，我的螺旋丸被他破了，
这把输了，输了。我想选天天的呀，天天的二技能，二技能也挺快的。连砸。连输了好几把，现在，现在只能用吸人了。对方是佐助，咒印版佐助。这个有点难啊，就怕对方用的很溜啊，那我打不过了。开二技能，你过来撞吧撞吧，让你撞，哎，撞到了你了，中毒了，哎呀，被他踢起来了。他的连招应该是二技能，再连一技能，看我放技能他就跑得远远的。哎，完了，哎呀，没办法，他中毒啊，这把要输了啊。好，护住他！啊，他我一技能没打到，坑了，糟糕了，糟糕了！又给他躲过了，我的一技能输了，现在血比较少，时间就几秒钟，根本不够啊！我的技能都不够恢复，输了，输了，输了！我操，最后还来个大招！看来不能捡便宜的，没有有好英雄还是选。刚才我有500嘛，找到就直接选一个好英雄。阿斯玛算。一尾。一尾还没用过。以前打那个决斗场的时候碰到过两次一尾，都是挂机的，没看他怎么打过，没看他动过。我现在自己用一下一尾看一下什么情况。本来应该想用阿斯玛的，但突然看见有个一尾啊，没玩过嘛，反正先玩一下吧，分数就不要那么在意，不管他。这么跑的，四只腿在跑，哎，这跟大蛇玩的招还挺像的。可以拉人，要是四尾的话那就猛了，四尾不是打那个什么小队挑战，四尾都打不过。主要是这个一尾也是第一次用，还不是很熟练啊。我的大招浪费了，没打到他人我就死定了，这次死了，没打到他就挂。打不到他人啊，这么能跑。血都差不多，他比我多还是我比他多？他比我多还是我比他多？怎么是他比我多？不差不多嘛，就差一下，只要碰他一下就能赢了。我又连输了，我操，一直输下来到现在就没赢，坑啊。这下先来一个抽野樱，还有天天，天天好，对方也只是一个精英的。西冷的话，西冷打西冷好打一点。先把水龙剑抢了，算了，给他再给他抢了，水龙剑还打起来好打。毕竟我有那个水龙剑魂这个秘剑，用过一次。对方68级啊。来来来，你都把木头运了，闪你个大招，快速解决战斗。前面输了那么多把，总要让我赢一把吧。完，糟糕，中毒了。
躲他的烟啊！跟你玩跑酷，你往哪里走就往哪里走。他的技能好像是也是往方向。对，哎呀，我们还讲技能，了解他的技能就知道怎么克他。有些英雄的有些忍者的技能不懂，他自己还不懂怎么用。再打两场。哎，我没看到右哎，刚刚只看到了天天，这把又输了。看到右，我加了，因为应该要选右的。哎呀，来看到天天前面抢天天抢的，这下打不过右。又卡了，怎么关键时怎么卡，把你打上天去了，我被他打上天了，可以分黑烟这么久啊，哎呀糟糕了，大招，快躲快躲，躲在角落去，还是被他打到了，刚想换一技能哎，就被他分身打开了。你在动，打死你！输了输了又输了，还不如昨天打得好。昨天怎么说也打到1%，昨天也就赢了6场，最后两下连了几下。时间到了。这个不挑便宜的人，要挑个 B 人以上的吧。最后打一场，火影卡卡西，大河，还是卡卡西好，怎么说也要赢嘛，不要在乎那个忍者币的消耗，为了那个胜率吧，你没有60的话你就只有奖励100金币，太少了。那个超过那个60还可以去淘汰赛玩一下，对吧，淘汰赛还能再奖励的。劈死你，放狗啊，我换了雷七是2啊，还一是换狗啊，搞错了。跟你跑，你会抓得到我。哎呀，刚想换雷七就被他抓到，还是靠狗咬比较好用，狗还能跟踪他嘞。卡卡西的二技能还挺烈的，不过卡卡西好像是要土豪才装运的。他用个木头了，我听到声音了，对吧？等一下，再等一下，一个大招，最后几下解决他。他最后也想发大招，没用了，来不及了。啊，我们接下来就最后一把还是赢，胜利一样。要不然老是输啊，输了都没信心了，都没信心玩了。